兄弟们找到了一家这个卖羊肝的，100卢比，2.5块这么多。Okay, thank you so much. 大哥，有跟他拍照吗？With this sauce, right?兄弟们上来了，这小份羊肝加一个配加一个这个蘸料，应该是类似于酸奶。巴基斯坦确实也是会遇到这些优待了。